香酥好吃的芝麻花生啊，你别总去外边买了。想学不会做的，双击关注，我来教会你。铁盆中加入1斤的花生米，打入1颗鸡蛋，用筷子搅拌均匀。这一步很关键，家人们一定要记好。花生米这样做呀，家里来人去起啊，绝对是一道好菜。老弟每天分享美食呢，不为别的，就是希望您看视频的同时，能不能顺手帮老弟把这小红心点一下？谢谢你了。老弟祝您和家人身体健康，万事如意，辛苦您了。然后加入1大把的玉米淀粉，将花生的外表完全的包裹均匀，油温加热至放筷子刷刷冒小泡，放入花生米，中火炸至花生米酥脆熟透，捞出。锅中放入1勺的清水，1大勺的绵白糖，开大火熬至掀起大泡，转小火熬至香油色，下入炸好的花生米，快速的翻炒均匀，撒上1大把的熟芝麻，将花生的外表均匀的裹上一层芝麻。花生像我这样做呀，特别好吃。如果您学会了，别忘了给老弟点个关注，方便以后有什么您不会做的能找到我。